铁面金刚沙龙，力气不行，有小巧之能，用巧劲儿赢他。因此往前上步跟身，哎，抓一闪，狼牙穿砸空了。沙龙把手腕子一翻，咔嚓，滚珠刀正压到狼牙穿的坎儿上头，紧跟着使了个顺水推舟，贴着这个杆儿，这刀就进来了。张家伙，杀！这顺水推舟可厉害，真要往前一推，起码两只手就得掉。掉完了还不说，刀继续往里进，就撩到脖子上了。这一招来的又猛又快呀！金面神呢也不含糊，赶紧把狼牙穿一立，使了个冲天一炷香，转朝上头朝下，这刀正好砍到杆上头，耳轮中就听见啪啪啪啪啪啪，火星四冒。金面神蓝小没觉着怎么地，铁面金刚沙龙震的是虎口发酸。老头子一想啊，沧江水后浪催前浪，尘世上一辈新人换旧人呐、啊，老了不服老不行啊，心有力不足了，看来今天这个仗是不太好打了。他心里想着，手可没闲着，唰一晃刀奔金面神的双腿，蓝脚飞身行往旁边一闪，使了个拦腰锁玉带。狼牙穿奔沙龙腰部便打，沙龙赶紧使了个就地大俯身往地下一趴，狼牙穿挂着风嗖就过去。就这么样，两个人站在一块儿，一眨眼20多个回合未分输赢。别看沙龙力量不行，老头经验丰富，把这把滚珠刀使得上下翻飞，寒光闪闪。金面神蓝小呢，仗着胳膊粗力量大，有把子力气，这条三平分水狼牙村挂着风声跟纺车轮相仿，哪玩意给消声就够呛。咱们单说两个姑娘杀秋葵杀凤仙，母子连心父子天性啊，爹在那玩命，他们能不担心吗？这姐俩睁着眼睛一看，吓得汗珠都出来。哟哟，爹爹您可注意。哟，爹爹可小心点哦，这个王八蛋可够厉害的，有把子劲儿哦。他们要不吵吵还好点，他们这一担心，沙龙这心就乱了。心里说话，丫头你喊什么，打仗这个东西得肃静，我脑子里想着事儿呢，你们这么一吵着一喊，对我是实在没有利。老头啊想的真不行，他这脑袋稍微一溜号，手就慢了，正好被三庭分水狼牙穿碰到滚珠刀上的，那刀的分量跟他怎么比？把刀给崩飞了，没有家伙这仗怎么打？沙龙大吃一惊，转身就跑。上了年纪了，胳膊腿也不那么灵活，才一转身脚底就块石头，正好起那个滚珠的作用，像轴承一样，他这一踩吃一发滑，老英雄来个单腿跪，扑通就跪到这山坡上了。那打仗啊，生与死就发生在一刹那，这一跪倒了有多不利？
金面神蓝小一看，心中得意，暗自一咬牙：“老媳妇，你给我在这儿！”抡家伙就要砸。正在这么个时候，就听沙凤仙喊了一声：“呆！休伤我爹！你招弹弓！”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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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，一溜弹丸就打过来。金面神蓝小不敢伤沙龙，他把沙龙伤了，他自己也得受伤，赶紧甩脸往旁边一纵，呦呦呦，这弹丸在他的身边唰唰唰唰唰唰飞过去了，仗着沙凤仙会打三角插拔弹弓，不然呢他爹这命没了。姑娘呢打着弹弓飞身行就蹦过来，赶紧把爹给救回去，这才转危为安。气得姑娘满脸通红，压双刀大战金面神。蓝小一看沙龙都不行，丫头片子你能行吗？既然你来了，好吧，一会儿我把你累没劲儿了，裸到山上做个压寨的夫人。这小子还没安好心，沙凤仙上了十几个照面就顶不住了。二阎王在后边一看可急了：“哟，姐姐耶，不要担惊，慢要害怕，这小子真厉害，咱们姐儿俩打他一个懵。兔崽子，你别走！”晃大棍子上来了，姐儿两个双战金面神。蓝小一点都不害怕，一边打着一边乐：“丫头片子，你们一共几个？才俩呀，有多少伤啊？越多越好，金面神要怕一点儿，我就不是当世的英雄。”而往哪里走？哇耶！呵，一边打一边带叫唤的。喽啰兵在后头就鼓掌喝彩，给大寨主助威。咱们再说沙龙败归本队，好半天呢，老头才缓过这口气儿来。怎么觉着胸膛有点发热呢？用手一捂这个心口，觉着眼前一发黑，坏了，一口鲜血喷出来了，刚才这一阵累伤了。沙龙一想，完了，这仗不能继续打了，赶紧把我俩女儿换回来，紧闭寨门呐，就得防守了，不然的话我把俩女儿也得搭在这儿。老英雄想到这儿，刚想命人鸣金收兵，才正这么个时候，就听队伍后面有人高喊一声：“呀，带贼寇休要猖狂，各位不要着急，天下第一的大英雄大我了。”此人挺尖个嗓子，话音落，人也到了眼前。沙龙抬头一看，哎呦，兄弟，你在哪来？老哥哥，我从天上掉下来的。您听这声啊，大概听出来了，谁呀？翻江鼠蒋平。这个蒋平怎么蹦到这儿来了？前文书咱们说过，蒋平跟爱虎赶奔军州卧虎沟找北侠，因为这船走的江心遇上大风了，蒋平跳到江里洗澡，管了一档子闲事儿，救了个老头叫雷震。从这老头嘴里头得知襄阳王造反了，蒋平大吃一惊。按现在新名词说，这是个政治情报，哪能疏忽的呢？
所以蒋平就要把这老头送回古城，跟爱虎爷俩分了手了。他到了古城都干了些什么呢？马上把知府知县找来，开了个秘密会。蒋平把身份就暴露了，我是开封府的官人，六品带刀的校尉。现在这个老头从他嘴里头得知襄阳王赵觉造反的，你们派人把这个老者护送到东京汴梁，把他交到开封府，这可是个大事儿啊！如果这个老头在半路上有了闪错，或者被人家抢去，被人家杀掉，你们二位官长想想，你这纱帽还戴得住戴不住？知府知县连连答应，这才套了辆车，派了100名小队子，把这老头就送往开封府。蒋平把这些事全处理完了，心放下了，回过头来又找这爱虎。他怕爱虎惹事儿，这孩子没出过门。蒋平心里着急，脚下加紧。这玩意儿你还别着急，忙中有错。你说蒋平多聪明啊，这一着急，哎，把道还走错了。这一天他往前走着，抬头一看呢，出来山就是岭，山岭重叠，怪石横生。他正好走条山沟里头，上不着村，下不着店，把蒋平给急的，心说这什么地方？离这荆州有多远呢？离这卧虎沟有多远？他越着急越走不到头，一直走到天黑。他翻过一架山梁，把他累的身上一点劲儿都没了，主要是饿又渴。蒋平一想，坏了，要是真迷了路走到荒山里头，三天两天出不去，就要了我这条老命了，怎么办呢？他一边着急一边往外看着，打凉棚往左右观看，哎，隐隐约约发现在不远的地方有灯光晃动。蒋平的眼呢跟那灯一样，当时就亮了，妥了，哪怕是山村的打猎的呢，农民呢，山民呢，管他是谁呢，我借口吃的喝口水，打听打听道路。想到这高兴，奔这灯亮就来了，瞅着近呢，其实也有5-6里地。他好不容易走到前边了，一看呢，真不错，孤孤零零的就那么一所住宅，带个大院套，门前挂个灯笼，他瞅那亮就是这灯笼，灯笼上还有几个字儿，上面写的是娃娃谷婆婆店，哦，店房，妥了。蒋平过来咣咣咣咣咣砸门，时间不大，听见里边老声老气的有个女人的声音，来啦来啦，慢点砸吧，我这门呢年轻多了，架不住这顿锤哟，等着等着，稀了哗的，你门开了。蒋平借着灯光一看，里边出这老太太，那个比自己能高着2头，肩宽背后膀炸腰粗，心中话，嚯，真是标准的母老虎啊！瞅这老太太这样子，能有60多岁，但是腰板倍儿直，两个眼睛是锃明刷亮的。这老太太穿的挺普通，看看蒋平，我说你是干什么的？哎，我打听打听，这是店房吗？啊，是啊，那灯笼上不写的清楚吗？这是婆婆店。哎呀，我是一过路行人，把道呢走错了，上不着村，下不着店，好不容易找到你这婆婆店了，我打算住一夜，明日登城。
大爷哟，您是财神爷，那我太欢迎了，往里请，往里请。咱们诉说简短，把蒋平让到屋去。这老太太一看，就来了一个人，小个不大，比那烧鸡胖不了多少，就决定把这买卖做下来。告诉伙计，酒里面下好蒙汗药，多给下点。伙计点了头，在酒里加了药，都准备完了。这老太太手托个方盘，上面摆着酒菜，给蒋平送到屋去。这是蒋平呢，没事儿，在这空房里坐着，一边坐着，他一边用眼睛打量这院子。虽然是个黑天，他也能看个轮廓。他一看，这店房不小啊，前前后后能有二十几间房子，外边有高大的围墙。心里说话，这么僻静的地方，开这么大个店房干什么？谁能上这儿住店里？这是一。另外，蒋平就发现开店的老太太满脸横肉，俩眼珠子倍儿亮，看那个言谈举止是经过世故的人。哎呦，蒋平心里就提高警惕了。要不说这个人心细呢，四爷一琢磨，人要倒霉喝口凉水都塞牙呀，我他妈别住的贼店就坏了，我要多加谨慎。哎，他正想着呢，这老太太一推门进来了。大爷呀，让您久等了。不客气不客气。哎，咱们是个山沟，没什么好吃喝，您那就将就点吧。这是一斤酒，咱们自己让的。这呢还有几盘菜，这是茶鸡蛋豆腐干，那是点狍子肉，不知道您吃得来吃不来。挺好挺好挺好的，哈哈哈哈，我就喜欢野味。老太太说着，把酒菜摆在桌上，蒋平的俩眼睛就盯着吃喝上，嘴里说着话，脑子里在想着，哎呀，这韭菜里头有没有毛病？我可得格外留神。这老太太呢，把东西摆完了，拿个空盘往旁边一站，瞅着蒋平。蒋平也没吃。我说，老太太，跟您打听打听，均州卧虎沟离您这多远呢？哦，均州卧虎沟啊，离这不远了，往前走，翻过两架大山去，直接走这超道才60里地。你要顺着大道走，那就远了，得走2天。哦，是是是。哎，老太太，我再问问，您几口人呢？哎，什么几口人呢？老头子早死了。就是我呀，跟一个丫头，我们娘俩为生，还雇了那么俩伙计。那么这个生意怎么样？嗨，勉强维持不。这个地方山高皇帝远，兵荒马乱。这个买卖呀、也不算兴隆，你反正也撑不着啊，也饿不着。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您忙着啊，我可要吃了。大爷，您就吃吧啊，我还有点事儿。老太太说完退出去了。蒋平把每个菜都闻了闻，闻闻呢，没有别的事儿。那翻江鼠也颇有经验，他一想就下毒，这熏鸡子儿里头不能下毒，豆腐干豆腐丝里头绝不能下蒙汗药，哎，我就吃这个，唯独这酒我可得注点。蒋四爷满了一杯，拿到灯底下一照，
看出来了，酒不但发浑，而且明眼人一看，这酒带转圈的，你不注意看不出来，就是叫这个药拿的直打旋儿。啊，蒋平一想，真是他妈贼电呢，叶恨给我下的药下的还不少呢，老家伙，你不把眼皮翻翻看一看，我是何许人也，竟敢在我的身上打主意，真是错打了算盘喽，今儿我叫你鸡飞蛋打。蒋平想到这儿，他酒没喝，没喝怎么办呢？他一看旁边有个痰桶，把这酒就倒到痰桶里，多一半，剩下少一半，表示他喝了。然后呢，他吃了点豆腐干、豆腐丝儿，心里头稍微点底儿，假意的中了药了，往桌上一趴，不动弹了。但是他这个耳朵可听着，好半天，就听外头有脚步的声音，又是那老太太：“大爷爷，您还要点什么不啊？我这儿做了碗汤。”哎呀，不怎么地哦，您尝尝咸蛋子。吱噜噜噜噜噜，门一开，这老太太进来，把汤往桌上一放，一看就是一愣：“大爷，大爷，您怎么了？”“啊，大概走路走乏了吧，到屋里睡，怎么在这睡呢？”“大爷。”他过来一扑了蒋平，蒋平故意的装的是人事不省。这老太太看到这乐了：“你呀你呀，哎，这叫八个字造定，没有更改呀，活该你死在我这婆婆店里头。哼，伙计，把刀拿来。”阎魂未尽，在外头窜进俩伙计了，一个拿绳子，一个拿刀，过来就要下手。蒋平一看这阵再不伸手，叫人捆上就晚了。再看他冷不丁的双手一摁桌子：“呆，大爷，我没事儿。”啪，一脚他把桌子给蹬翻了，稀里哗啦，汤也洒了，盘子碗也落了地，摔一个稀碎，把那俩伙计吓得、全傻了。还得说那老太太姜是老的辣，打电步飞身轻，蹭就坐在门口去了。哟，我说小子，你没喝酒，你才喝呢。好啊，老家伙，你把眼皮好好翻一翻，瞅瞅我是什么人，竟敢在酒中下毒，谋财害命，官司你打了呗。蒋四爷说到这儿，探背等，嘡啷啷啷，就要了他的狗命。